我去过3种类型的框架的环境吧。第一种比较舒服，海拔0米附近，也不是很冷，也不是很热。第二种呢，也是在山东，最深可以到700、800米那种，从里面特别热，你就是不动就会那个汗都会一直往下流，非常容易脱水。然后还有一种就是我在甘肃出野外的那种，海拔比较高，下了井都在3000米，就是有时候有些人会有高原反应，有些矿井是没有灌笼的，没有电梯的，你要走下去。在高原上走几百米，然后下去，然后再背着样品再走上来，会感觉非常的酸爽。中国古代的天文学，在世界上来讲还是发展的水平比较高的，尤其在宋朝以前，在全球来讲就是发展非常好的。然后古代的中国天文学它有个特点，它就是官方经营的。只要皇帝才可以，他们家才可以研究天文学，民间是禁止私习天文的。而且一般来说，在皇家工作的那个就从事天文的测量时间，这些人都是子承父业的。比如说我们现在研究心脏，为什么我们要选择用老鼠呢？首先，老鼠呢它属于哺乳动物，人呢也是属于哺乳动物，所以它跟人的亲缘关系相对来说是比较近的。其次呢，老鼠的话一窝可以生10几只甚至20只，然后呢，老鼠的孕期大概在20天左右，所以相对来说是繁殖速度是比较快的。然后呢，价格也不是特别的贵，就是相当于跟人相关的都是用老鼠来做。